上师、法师、各位贵宾、各位师兄师姐，以及网络上的各位师兄师姐，大家好，新年快乐！欢迎大家收看今天书墨传世间读书会，我是主持人莲化法师。今天我们特别邀请到中国医药大学药学院副院长林湘问教授，来为我们大家介绍与我们生活息息相关的用药安全你不可不知，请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林教授。阿弥陀佛。各位同门，各位在座的同门，还有网络上的同门，大家好。我是林湘问，中国药大学药学院副院长，也是副教授。那今天呢，我们在这里其实是在师尊师母指示下，在以医护团的我是前团长的代表来跟大家做一个健康讲座。我们希望今天是第一次，未来大家看到更多的医护团的同门一起在这里跟大家分享。那我们就看一下我们的 slide 哈，大家看一下那个 slide。好，下一张。好，那这个健康讲座呢，跟其他读书会不一样的是，我们是由医护团的团员所组成的。那么医护团其实是在我们教授博士团下面附属的医护团。那我们的医护团呢，其实2016年的组成呢，有医药人员、有中医师、有护理师所组成的。所以我们希望同门人也一起跟我们一起加入我们这个医护团。那大家在这个法会的现场其实都会看到我们的成员，所以我今天只是其中一个代表。那我们呢，在过去这几年都是有一些活动，那从今天开始呢，我们也希望能够把我们的健康的讯息传达给大家。那今天为什么会有这个活动，是世尊师母在2018年3月11号的时候，下一张，2018年3月11号的时候，世尊师母指示我们说，我们这些穿白袍的人，我们应该也要跟世尊师母一样重视健康。所以不是只是修法一样，我们还要重视健康。所以我就以我先跟大家来介绍一下我们第一场的健康讲座。那我本身是药学系，那也是药师，那我在医院是担任临床药师，所以呢我在医院看到很多临床的病人，跟医师一起讨论临床用药。那我们今天呢就跟大家介绍一下一些用药安全的问题。好，下一张。那我今天的题目呢是用药安全不可不知。那在场有很多同门呢不管你一次是曾经用过药，或是你未来会用药，今天一些议题应该对你来说都很重要。因为我自己本身呢除了是药师，我也是女儿，所以我自己的爸爸的用药也都是我照顾的。那所以呢，如果大家如果能够学会一点点基本常识，对家人的帮助一定也很大。好，下一张。好，他跑得比较快一点。其实呢，大家可能不知道，其实有些人连普拿疼都会过敏，普拿疼都会过敏哈。那你不知道，有人吃了普拿疼不是止痛，有人吃了普拿疼之后竟然跑到急诊，呼吸衰竭。那我也曾经有一个学生哈，我到我们北港分医院呢去上课的时候，一个学生跟我讲说他吃止痛药他会过敏。我说哪一个止痛药？他说普拿疼。我第一次听到。所以呢，我们以为这个很简单的药没事，可是他20岁的一个大学生竟然也会对普拿疼会过敏。所以我们要知道药哦好像很简单，好像可是有很多问题哈。那我们再看下一张。好。那什么样的人会对药物过敏呢？其实在座每一个人都不一样。我自己本身就曾经对药物过敏。高中的时候我是念台中女中，吉他社的活动的时候，因为要吉他社表演，那一天刚好感冒，那我就到那个健康中心去拿药。那个护理师呢就给我一颗药，那我高中生还不是很清楚，他给我吃完药之后呢，那我就眼睛开始肿起来。然后呢我喉咙就我没有办法出声，可是我待会要唱歌就很紧张。然后我就是在考健康中心，他就带我去急诊。所以这个过程我后来才知道，原来我对阿司匹林会过敏。所以连药师也对药也会过敏，人都是一样的。那你知道什么样的人对药会过敏呢？最主要是基因。所以呢我自己有过敏的体质，其实我爸爸妈妈也有过敏的体质，我妈妈是气喘，
所以呢，如果你自己知道你自己有过敏体质，你的父母应该也多少有一些过敏的体质，这也是你可能会药物过敏的原因。那现在的科技已经找出来哪一种过敏基因已经被侦测出来了，所以大家可以介绍，现在这个科技已经进到台湾了，所以如果你真的要侦测自己对药物会不会过敏，是可以花一点钱就可以做出你对于药物过敏的基因的反应。那当然呢，你如果发现你自己本身是过敏性体质的人，你就比较容易过敏。还有当然你年纪越大，吃个越多药，你 越容易有机会过敏，因为我们的身体对于药的反应会越来越敏感。那当然药物本身也会有些药物的结构就特别容易会过敏。不晓得你知不知道，有客家人的血统的人总是会有人说你对会蚕豆症，那其实蚕豆症是因为里面有一个酵素，就是客家人的体质人有一些人对某个酵素反应比较差，像这样子客家人体质他就不能吃一种抗生素叫磺胺药。所以我们当药师的我们就要特别注意，如果他是客家人，我们就要特别注意他磺胺药抗生素不能吃，不然他就会溶血，溶血了之后他的后果我们要处理的方的时间会花更久。那当然呢，我们最常见的我刚才提到普拿疼只是其中一种，另外呢我们的一些消炎药消炎止痛药也会过敏。所以我前一阵子我到文莱去汶莱去，那刚好我们有一个大业大学的学生他到也在汶莱，那他刚好跌倒，那汶莱的医师就开给他止痛药，这个小朋友这个大学生一样吃完之后跟我一样就是眼睛肿起来嘴唇肿起来，我就跟他说那他对药物过敏，然后他快点吃抗组织胺。那还好来得及时要吃抗组织胺。那你应该知道有很多人其实因为药过敏来不及处理，有一些人甚至是在开刀过程就对药物过敏然后就过世了。所以这个是好像很少见，可是我们在医学上常常看到，尤其我们在教务病房，我曾经是教务病房临床药师，我们常常看到这种对药物过敏的反应是很急速的。那我曾经也曾经看到有病人对于药是造成的反应是低血压，打下去之后在一秒钟之内从正常的血压变成低血压，后来病人就昏过去了。所以每个人对药物过敏的反应不太一样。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其实有的人对咖啡因有的人反应很好，有的人反应很差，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对于咖啡因反应没有很好，就是说咖啡因效果没有差，不会影响到他睡眠，不会有心悸，然后他很喜欢喝咖啡，喝很多咖啡，这些人呢其实他里面的身体里面的酵素真的不一样，已经有科学证明不一样了。尤其已经有证明说欧美的人跟亚洲人群在我们所谓的 CYP1A2 的基因的位点已经不一样，所以你喝很多咖啡的人其实你不要高兴，你去看看你的基因有可能在某个地方不一样。可是你不一样呢，会除了影响到咖啡的代谢以外还会怎么样，也会影响到药物哦，也像影响到药物代谢因为这边就提到说下一张好下一张哪一些类的药物会经过刚才讲那个咖啡因代谢异常的基因呢？抗精神疾病的用药，抗精神疾病的用药就会，然后呢普拿疼也会经过这个基因代谢。所以刚才我提到这个大学生他对普拿疼会过敏，所以我知道这样的问题，我就告诉他说你要去 做基因检测，他可能对于这个基因的酵素是有不一样反应的。所以如果你在你的家人有这样的问题的时候，我也建议你可以做一下基因检测。但是现在基因检测在台湾呢不是每一家医院都有，未来应该是慢慢会引进到台湾更多的基因检测。那我们再看下一张那我刚才提到基因检测其实有很多的研究，最近癌症的基因检测也开始出来，不是只有检测癌症，是对癌症的用药的抗药性的基因检测也出来了。但是癌症用药的基因检测我这边比较不说，原因就是现在已经发现癌症基因的药物的检测的效果没有比我们传统的这些药物的效果好，所以如果已经对癌症药物抗药性的话去做检查可能没有你花了150,000可是你还是没有找到一个对这个癌症基因有对抗的药物也没有用，可是其他的检测是有帮助的。举例来说刚才提到就有人对所谓 HLA-B 这一个
啊，这个基因型有变异。哪一种人？有一些，我曾经看到一个例子，是有一个二十六岁的男性，那他是因为溺水，然后到我们医院急诊，后来到加护病房。那这个溺水的男性，其实他都没有用任何，之前没有用任何的药，可是他只用一颗药。那一颗药呢，是因为他溺水之后有就是缺氧，所以他有癫痫发作，所以我们就给他一颗抗癫痫的药。可是那一颗药只吃了两个小时之后，他开始全身过敏、发炎、红肿，然后甚至脱皮。后来这个二十六岁的男生就被送到我们的所谓烧烫伤中心。烧烫伤中心跟加护病房是不一样的，加护病房它有隔离，可是它并不需要做这个特别的那个空气或是无菌的特别无菌的操作。可是呢，那个烧烫伤中心是需要的，因为他已经这个二十六岁的男性病人已经脱皮脱到真皮去了，他只一个药。后来经过三天之后，我们发现是这个药的关系，所以我们把药停掉，然后全部的急救完之后，这个二十六岁的男性后来就出到普通病房去之后，我们发现原来是这个药叫做卡巴麻醉片，在这个右边上面的那个药卡巴麻醉片，它是一个抗癫痫药。后来这个抗癫痫药它被找到在台湾，原来我们亚洲人群比其他人更容易有这个基因的变异，只要有这个基因变异的人呢，就完全不可以吃这一个卡巴麻醉片。那所以呢，我们现在我们的健保局在发现这个现象之后，我们健保局开始有给付，如果有人真的是有癫痫发作，医师呢就会先去开这个基因的检查，他真的基因检查确认他有这个基因叫做 HLA-B1502 的变异，他就一定不能吃，这是健保可以给付的。可是呢，除了这个基因以外，我想在座应该有一些人有痛风问题。知道痛风大家最常吃的就是 Allopurinol， 这个排尿酸的这个药。这个排尿酸的这个药在亚洲人种也有一个变异叫做5802，所以有一些人呢吃了之后，奇怪，别人吃的是治痛风，他有治痛风，可是他都开始过敏，甚至跟刚才我提到二十六岁的那个溺水的癫痫发作的病人一模一样。那所以后来呢，这个5801呢，这个健保还在犹豫到底要不要给付。所以但是如果你真的需要吃 Allopurinol 的病人，我们就会建议还是要做检查。那如果检查的时候怎么办？还有替代的药。我们现在科技发达到说，如果有一个药对这个药的基因有异常，我们可以帮你找到另外一个替代的药，这是药师的专长。好，那我们再看下一章。所以从刚才这些例子，先跟大家提到，就是我们药物的一些作用其实跟基因非常有关系。所以未来我们是走向所谓个人化医疗，就是你的基因不一样，跟人家不一样，就依照你的基因来选择药物。那除了基因以外，其实还有很多的这个问题，像我们的药物的剂量，有的人低剂量没事，高剂量就有事；有的人呢高剂量没事，可是呢他在超过一定的剂量就开始有事，那就是剂量的问题。那还有就是途径，知道有一些药它就是口服，它就没有打针；那可是有一些药就只有打针，它就不可以口服，尤其是只能打针不能口服的，像我们现在越来越多所谓蛋白质的药。所以在最近出现的一些问题的药，其实都是由蛋去产生的，所以蛋产生的这些药呢，它的途径都只能打针，所以我们并没有疫苗用吃的，对不对？那除了之前的那个沙克疫苗，那是不一样的蛋白质疫苗以外，那除此之外还有很多原因，都是跟人有关系，所以我们对于药物的作用，我们不能每一个人都一样，就像在座各位每个人如果都用普拿疼，我不能每一个人跟你普拿疼都一样，因为你有的人对普拿疼的反应就跟我提到那个大学生是一样的。那还有除了基因以外呢，还有什么？当然疾病是一个原因，还有除了疾病以外，再来就抽烟。像我知道有很多人就是想要试着戒烟，可是他如果试着戒烟，他又是所谓慢性阻塞性肺结的病人，然后他有吃一种药叫茶碱，那医师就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这个茶碱给你的效果都不好，因为他一直在抽烟，这个抽烟之后会让这个茶碱效果变差了，就很快他让那个茶碱代谢太快了，所以那个药根本还没发挥作用，这个药就是还没发挥作用就已经被代谢完了，所以
像这样子的病人最好就是戒烟，不然你查检就没有效。那另外一个就是喝酒，大家应该都知道，喝酒呢，当然喝酒为什么不好？因为喝酒最重要就是伤肝，我们的药从肝脏代谢的，所以你喝酒你就把你我们要代谢的最重要的器官伤害掉了。所以我们这个对于治疗肝炎的病人，我们很就是以药师跟医师来说，我们最头痛的就是要怎么帮他选药，因为他的肝脏就是不是很正常。那如果再加上喝酒，我就更难选药，所以喝酒也是很重要的。那饮食，待会我就会介绍饮食也是很重要的哈。好，那哪些食物呢会影响药物的吸收？非常多。好，所以你们大家在拿药的时候，如果到药局去拿药，医院拿药的时候，我们都有药袋上会帮大家特别的说明，有一些药呢，它呢会被食物影响，所以我们就会告诉大家说，避免一定要避免的是饮料是哪一种？在场有没有人知道？我们吃药的时候一定要避免的饮料，茶最常见，对不对？但是茶不是很重要，最重要的。可乐是大家喜欢喝的，但是也不是最重要。果汁，咖啡是会让它效果，让它效，有的人效果好，有的人效果不好。葡萄柚汁，对，有人听啊、有人只知道葡萄柚汁完全不可以。好，如果你是长期慢性疾病的病人，你最好就是不要吃葡萄柚汁。我待会告诉你为什么。还有一种牛奶，你吃药一定要避开牛奶。因为有非常多的药会跟牛奶一起吸收，所以它被吸收了之后，变成它效果就不好了。好，所以就是牛奶和葡萄柚是这样。那其他的，其实大家很喜欢喝的一种饮料叫做蔓越莓汁，也多少会，我待会会提到。那还有就是，它有一些药物呢，它是脂溶性的，脂溶性就是它油油的。那它既然油油的，你给它吃油油的食物，它吸收就特别的好。可是我们不要它太快，有些药我们不要它太快，让它慢一点。所以这种情况下，我们就会建议病人说要在饭前吃。所以你看在我们在药袋上会跟你说明饭前饭后，这都是有原因的。那我们也都做了功课，所以在药厂出来给我们的时候，我们就在药袋上就会说明了哈。当然有一些药我们特别需要的是要让它，我们要让它跟食物一起吃，让它效果比较好。哪一种药？不知道你们知道，糖尿病有一种药，它在吃第一口饭的时候一起吃，那叫阿卡博斯，那个是特别在吸那个碳水化合物的糖的成分的那个药，它一定要跟第一口饭一起吃，所以有很多细节。所以当我们当药师，还有我们教学生的时候，我们就告诉学生说，这些细节我们要注意，如果我们注意，我们才能帮助病人，让它的效果更好。好，那我们看下一张。好，再下一张。那葡萄柚是刚刚提到，葡萄柚是很多药物作用，它跟很多药影响非常的多哦。哪些呢？抗癌药一定有，降血糖药有，抗感染的药物，尤其是抗霉菌的用药，还有抗发炎的用药，还有降血脂药。降血脂药有，现在有很多人其实没有血脂很高，还是医师开降血脂药，为什么？因为已经有研究证明，降血脂药低剂量降血脂药也有抗发炎的作用。所以你就是你医师告诉你说你还是要吃，你就要吃，因为现在血脂肪已经没有对最低多少，是越低越好。好，就是好，不好意思，好。那心血管用药也是，所以慢性疾病的病人很困扰，对不对？但是他就是尽量避开使用葡萄汁，那用开水就好了。那重视神经的用药啊，荷尔蒙用药，还有免疫抑制剂。所以呢，患心、患肾、患肝脏的这些移植的病人也不太适合吃葡萄柚汁，还有葡萄柚的相关产品。那如果是葡萄柚，那请问橘子有没有关系？柚子是有关系的，但是橘子有没有关系？橘子没有。好，我们是去找里面的成分，找出相同成分，发现有关系的食物的是葡萄柚汁跟柚子是有关系的。所以我们中秋节的时候，我们的药害救济基金会其实它也有散发这样的讯息，告诉大家说什么样的食物要避开，尤其在吃柚子的时候啊，还有跟药物要避开。那我们再看下一张。好，那除了葡萄柚汁以外，还有一些会跟食物交互作用的，
有一种叫做心律不整的药，它跟高纤维的食物会影响，所以我们对于某一些药物它又高纤维的食物的时候，它反而的效果就不好。然后呢还有一种叫降血脂的药，你知道我们吃降血脂的药呢就是为了要排除你的血脂肪，对不对？那我们知道我们在传统有一种食物红红的通常会跟肉一起，红糟、红曲，红曲里面其实就有我们降血脂的成分了。所以你如果跟红曲一起吃会怎么样？就是降血脂要跟红曲一起吃会怎么样？你会肌肉酸痛、横纹肌溶解，很严重的时候还会洗肾哦。所以呢，我们对于降血脂的病人，我们特别提醒他不要再跟红曲的产品一起吃，尤其有一些饼干里面也有红曲的成分。好，那我们看下一张。那有特别有一种药就是抗凝血的药，有一些人病人他其实是心律不整，然后医师提醒他说我给你一颗抗凝血的药，那个抗凝血药可能每天吃一次，那有可能隔天吃一次，每一次半颗或到一颗。可是他特别提醒他说，你在吃你的绿色蔬菜的时候要小心，就是你要固定吃绿色蔬菜。为什么呢？因为绿色蔬菜里面有维他命 K， 那这个药是跟这个维他命 K 会跟绿色蔬菜相拮抗，所以让它效果不好。可是这个抗凝血的药对于这个心脏心律不整的病人，他吃这个所谓可麦丁这个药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呢，像这个我们遇到这样的病人，我们就故意告诉他说，你就固定那个蔬菜的成分，绿色蔬菜成分要固定，不能忽高忽低，不然你就会血栓就会产生，或是你会产生出血都有可能。好，那你看蔓越莓汁跟这个药也不能一起吃，因为蔓越莓汁它会增加出血的风险，会跟这个药一起用的话。好，下一张。那再来就是茶碱类，刚才提到也有咖啡的药会影响的，就是叫茶碱，就是有人就是支气管扩张之后，那所以所造成的问题。那如果再喝茶碱的话，会让它的作用更强。好，那我们再看下一张。巴金森氏症的病人，他跟什么药会特别有什么样的食物特别影响？高蛋白质的，因为高蛋白质的成分呢会去抢那个巴金森氏症的结合物，所以让巴金森氏症的这个药没有办法去到我们的脑神经去发挥作用。所以我们特别对于高蛋白质的食物，就是在巴金森氏症的病人是建议他固定量，但是高蛋白质成分的药的那个食物实在太多了。它其实有一个清单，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可以找我，我再跟你们分享。好，我们看下一张。那我们抗凝血药，刚才那个抗凝血药以外，还有一个我们最常吃的这个对，很多病人都会吃到，就是阿司匹林。吃阿司匹林，其实低剂量阿司匹林是为了抗血栓，可是呢低剂量阿司匹林呢它会跟中药交互作用，非常多的中药交互作用，最常见的就是丹参还有当归。好，所以我有看到病人只有吃一两片然后就出血了，非常的敏感，所以我们对于中药我们也要特别的注意。我们再下一张。那这边呢跟大家提醒一下，我们刚才讲这些食物以外，其实保健食品也非常非常多的成分也会跟药有交互作用。那我们也提醒大家，其实保健食品跟健康食品是不一样的哦。健康食品呢是我们经过我们政府认证过，它至少在安全上面有问题，可在效果它是没办法保证的。但是呢保健食品是完全没有，在安全性跟有效性是完全没有被保证过的，所以要提醒大家要去认证这两个标章。好，换下一张。好，所以呢你要知道说你自己或是你的家人是不是对用药安全有疑虑呢，那就提醒大家注意几点。先看一下他用的那个药是不是所谓的治疗指数狭窄，那你不知道什么叫治疗指数狭窄没关系，药师知道，因为我们对某我们已经有一个清单，哪一些药物它达到有效跟达到有毒一点点剂量就有差了，这个就是所谓治疗指数狭窄。所以我们相对这种病人会非常的注意。第二种就是他吃的药很多的这种病人，尤其超过十种的，所以只要超过十种我们就一定他的安全性就有疑虑。当然老人家慢性疾病的病人也非常需要注意。那当然还有就是他病危，而且他有肝肾
心肺都已经功能不好的病人也非常要注意安全。我刚才提到我曾经在加护病房担任过四年的临床药师，我们看到这些病人，我们能够做的事情现在尽少减少他的负担，减少他的药品的品项。那当然呢，还有像 AIDS 就是免疫功能不好的病人也会有这个疑虑，还有就是他的在那个病人行为精神状况上比较不好的也会有疑虑。好，我们看下一张。那我们常见的用药安全，接下来呢有一些问题要回答。我今天其实有带一些礼物，那在带个礼物之前，我跟大家介绍一本书哈，《老人用药安全》这本书呢，其实我是编辑者，也是著作。好，那这本书其实我们是出来是要能够照顾我们现在的台湾老人越来越多，然后我们的长照，我们需要长照长期照护员，那这本书是为了长期照护员所编著的。那你当然有可能家人也是长期照护员，所以我们希望说让长期照护员知道怎么样对老人用药安全要了解。好，那我接下来问的问题，如果你们有回答的话，待会可以来我们这边拿一些小礼物哈。好，我们下一张。我们呢知道说我们药物的储存呢有一些地方，就是最重要的就是大家常看到的就是冰箱。冰箱是药物可以储存的地方，可是我们只能放在冰箱的下层，就是我们冷藏的地方，不能在冷冻。然后我们一定要把食物跟药物分开。那我想问的是，有没有人知道什么样的药物一定要放在冰箱？糖尿病的，有没有人知道？胰岛素，对的。但是开封之后的胰岛素呢？你用过了之后还要再拿回去冰吗？不用了。对，你已经开封过的胰岛素就放在室温30度以内就可以，可是台湾的夏天很热，30度以上就不能放在室温，你还是要能够放在冷藏。只是说为什么？因为大家会担心说，那我如果出国啊长期旅行，我是不是就不能打胰岛素，因为我没有冰箱。不是的，你其实你只要开封之后就放在室温就可以了。好，那当然就是食物跟药物要分开。你们知道有很多药物它的外形其实也很像饮料，好，所以有很多人会喝错拿错。我们在我们医院的急诊室，我也是我们附设医院督导药师，我们医院急诊室常常看到那种吃错药的病人，好，通常都是这种误食的。好，我们再看下一张。好，我们药物正确的储存方式的话呢，我们就是要避光、避湿跟避热。那你们知道为什么要避光？氧化，没错。有一些药物呢非常的敏感，你看它的外壳就知道了，它如果把它用铝箔割起来，这些就是它一定要避光。那它如果有它的那个瓶子是褐色的瓶子，也一定要避光。所以呢，有一种药就是在前一阵子那个因为郭金发这个事件之后，很多人常常要储存的一种药叫什么？吃下去可以心肌梗塞就可以解除的，舍下罕地三酸甘油，硝酸甘油呢，它只要一打开没有盖回去，你在它颜色马上变掉，氧化，所以它的瓶子是褐色的，所以它就不能移动它的瓶子。所以有一些药物它一定要在原来的位置，不能移动。那当然就是必须一定是，尤其是我们台湾的药品跟美国药品特别不一样，所以大家应该有问题说，从美国带回来的药为什么比较容易变质？因为我们的湿度，因为当时他在药品在做制造过程中，他是以美国的湿度在控制，并不是台湾的湿度。所以呢，我们如果从美国拿回来保健食品或是健康食品等等，你要注意它的保存期限一定比美国少一半，因为我们的湿气比较重。当然避热是一定的哈，但是当小孩子不可以拿到的地方，因为有很多的药有颜色。我刚才提到一个药，就是那个可麦丁那个抗凝血药，它的颜色特别，它有1、2、3、4、5、6、7、8、9、10毫克的不同颜色的药品，所以对小朋友来说好像是糖果，但它不是。它是故意设计不同颜色，所以这时候你就要把它避开，不能小朋友一起拿得到的地方。好，换下一张。再来呢，应该有很多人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既然台湾健保很方便，所以很容易拿到药，那很容易拿到药怎么办？我们药物的
过剩下的药怎么处理？其实呢，剩下的药如果不是特殊的药，所谓特殊的药就是化疗药、抗生素、荷尔蒙，我们就建议大家不要乱丢，就不要丢在垃圾桶。其他的，如果你的社区是有焚化炉的话，那你的剩药其实是直接可以丢在垃圾桶，那由垃圾车收去焚化就可以烧掉。可是呢，我们在丢到垃圾桶，再从垃圾桶到那个垃圾车的过程中，有可能你的垃圾桶会被猫啊、狗啊，或是其他东西翻掉，所以那个时候呢，你的一些药物就会被带走。所以我们比较建议的方式是，如果你有大量的药，有一些药剩要处理，你还是要处理过。那这边一个简单的方式就是说，你还是把你的药，就是从你的包装里面拆开，把包装跟药拆开，把药放在这个夹链袋里面，然后再去丢。最好把它封起来，但是如果特殊的药呢，最好还是建议把它用茶叶啊、茶叶渣把它包起来，因为有可能有味道。那哪一些药一定不能用这样处理方式？化疗药，因为呢我们没有把握它是不是一定就是垃圾车收走，它如果影响到我们的地球，那我们的饮水就有影响。台湾的土地已经有找到有抗生素、有化疗的成分，所以我们一定要让它越少越好。好，下一张。那因为我们过剩的药啊，剩余的药，我们都目的就是要减少一些环境的污染。那还有人问我说，那我们可不可以拿回去你们医院收？其实现在很多医院都有做所谓药品回收的活动，你可以拿回去，他们会帮你处理。可是有一些药局没有办法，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们还要再花一个成本帮你处理药品。好，所以呢，你会说为什么？林教授，你建议我这么做，可是医院不收，药局不收，因为他有可能没有这个成本。那大部分大医院应该都有做到回收的，所以你们如果真的希望能够由大医院回收，可以这样回收。好，下一张。那有人问过我，就是正确服用维他命，服用维他命就可以不用吃饭吗？不行。其实呢，最重要就是饮食正常，一定要饮食正常。你饮食正常之后再补充维他命，所以维他命是补充用的。所以即使是我也有，像我举例来说，就是我自己其实饮食跟大家一样，都是三餐正常。可是我发现吃维他命对我的体力一定有不一样。我相信很多人有这种感觉，为什么？因为我们的身体就像车子一样，那我们需要我们的三大营养素，就是糖类、蛋白质、脂肪，让我们有能量。所以像汽油一样，那其他的矿物质啊、维生素都是就润滑的机油，所以我们还是需要维生素、维他命，所以正常服用维他命，而且适量就好。那我们这边建议是说，你不要高单位的某一种维他命，除非你有疾病的需要，是有一些人是有疾病的需要就是维他命 B 群多一点，啊，像吃就是长期吃素的 B 群比较少。啊，因为他没有吃肉嘛，肉类的 B 群比较多，那这种情况下呢，他的 B 群的这个需求量会多一点，所以我们会建议就维他命的补充应该要搭配的你的饮食的状况做调整。好，下一张。那正确使用中西药，刚才提到说抗凝血药跟那些当归啊也会有一些交互作用，那其实所以你就问我说，那中药跟西药怎么办？错开两个小时是至少的。可是你知道有一类的这个西药，它错开两个小时也没有，有一大类的西药也没有用，尤其是像当归，就是当归会影响那些抗凝血的药，它一旦影响到抗凝血，它至少影响到72小时。所以意思就是说，某一类的抗西药你吃了，你就一定不能吃中药。所以我们在，因为我在中国药大学，我们的学生的训练是中西药我们都教，所以我们特别帮他看是哪一种西药，然后建议他怎么吃会比较好。好，下一张。那这个呢，大家都知道，好，正确使用呢晕车药。那晕车药是在提前服用才有效，这只是让大家知道我们吃药要给他一点时间。尤其是你如果对于时间没有感觉，吃晕车药就特别有感觉，因为你一定要在你开始坐车，开始就是会有那种平衡有不一样的时候的前半个小时就吃，因为那个药物的药效发挥的时间是30分钟，所以你要给他时间。可是有一些人的时间比较久，没有错，因为有一些人的那个胃肠的那个蠕动的状况不一样，那有一些
有一些人的时间会比较短，他比较快，所以每一个人都不一样，没有错。可是一定要给他时间哦。好，谢谢这样。那正确使用感冒药呢？大家应该都知道说感冒药不能随便吃。可是我刚才提到那个普拿疼，是不是在所有感冒药里面一定有的成分？所以刚才我提到那个大学生对普拿疼会过敏，那他可以吃感冒药吗？可以吗？他可以吃感冒药，但是他要挑里面没有普拿疼成分的。他要吃，那你们知道有哪一些这个感冒药里面没有普拿疼成分？里面有一些日本的，我们最近有很多日本的产品，它有些 IB 是什么？就是另外一种一些消炎止痛药叫 ibuprofen， 它就不含普拿疼。好，所以如果说对那个普拿疼过敏，就可以选这种成分的感冒药。它其实呢，要正确使用感冒药，最重要就是你要认清你自己的身体状况，然后你跟医师、药师做朋友，然后做自己的主人。那有什么问题，当然正确使用药品最重要。好，那下一张。好，那感冒的时候呢，一定要抗生素吗？不一定。这一点呢，我们非常的自信，因为台湾在这方面的教育真的是在亚洲是前驱。好，我到汶莱，我到泰国，到越南去的时候，还有印度，我的学生，他们呢感冒的时候呢，用的都是抗生素。所以呢，亚洲地区的超级细菌最厉害的就是印度，所以去印度真的要小心一点，因为他能感冒的时候就是吃抗生素。台湾在这一点做得很好，可是我们还是要提醒大家，当你感冒的时候，如果有人给你抗生素，有可能就是会造成你下一次真的需要抗生素的时候，你效果不好，没有效，产生抗药性。所以我们在感冒的时候不用吃抗生素。可是你感冒要吃什么呢？感冒是病毒，所以病毒不需要吃抗生素。抗生素是对细菌的，我们不需要对细菌，我们对病毒是有感冒的药，是有治疗感冒的药。所以我们流感有特效药，没有错。当你有类流感的症状的时候，到医院去，他会给你那个类流感的特效药。可是它是对病毒，不是对细菌。好，下一张。那再来就是在场应该有一些人是对有慢性疾病。那慢性疾病的用药最重要就是你要把你的病情告诉医师。那我想大家应该知道说现在就是大部分的人在看病的时候，医师给你的时间很短。那我们知道，因为真的医师，我们台湾的医师真的很辛苦。好，所以呢他们给你们时间很短，所以你把你自己照顾好，可是你把你的重点告诉医师，那医师呢还是会在很短的时间接受评估之后来告诉你们怎么样使用药品。那当然在药给药的部分是我们药师的责任。那我们现在药师呢，大家其实都可以踊跃问药师问题。如果药师没有办法回答问题，那就是我们老师教的不好。好，所以我们的责任是要让病人拿对的药，吃对的药。那当然就是你的慢性疾病用药，一旦是慢性疾病药就是长期吃。那你会说我没有症状就可以不用吃？高血压的病人没有症状，对不对？糖尿病的病人可能也没有吃多喝多尿多的症状，就不用吃吗？还是要，一旦被医生诊断是慢性疾病，就还是要用药哦。好，下一张。那我们怎么预防？刚才提到这个药物交互作用。好，我跟大家提到说，这台湾的健保很厉害，台湾的医疗照顾也很厉害，因为已经有很多医院，一旦就是有医师开出了交互作用，我们电脑就告诉他了。所以台湾其实已经很多医院 AI 已经进驻了。已经进去帮医师做选择药物。如果医师开了两个药有交互作用，刚才提那些交互作用跟食物交互作用，他就会提醒医师滴滴不可以开。好，我们医院就有做到这样，所以这个电脑提醒应该已经做到了。但最重要的是我们会多问一些问题，那你吃什么，平常吃什么，你处方药，你的成药或是你的中西药有没有吃，这些都会问，因为会为了协助我们判断你是不是可以吃这些药。当然我们会尽可能的减少药品的种类。那你会说，可是我们的有很多医师给我很多的药，那你给你很多的那药的医师，你也可以请教他，他有可能有他的哲学，可是通常是越少越好。那他的哲学你也可以跟他了解哦。当然就是有一些病人呢是比较高风险的，那我们要特别注意他，就是我刚才提到治疗指数狭窄的病人。好，当然这样子的病人我们都会特别注意他，给他一些注意，然后避免他的不良反应的发生。好，我们下一张。其实最重要跟大家讲，就是要跟医师药师做朋友。你跟医师药师做朋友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帮助你们。那所以呢我想我现在还有两分钟的时间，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你可以踊跃问问题。
那我想在网络上的朋友，你也可以问我问题，你可以 email 到学校网站哈。我除了是学校老师，我也是临床药师。那我们也在学校有一个药物咨询的网站，也在教我们的学生怎么样回答问题，怎么协助病人。好，那不晓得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好，来，有那个头门有问题。啊，所以你是有高血压，你吃了很多的高血压药都有副作用，然后阿司匹林你也有口腔溃烂，那你为什么吃阿司匹林？预防中风吗？啊，对，预防他血栓，对。啊哈，在换药。那你是在医院里面拿药了吗 ？OK， 好，这个同门他的问题，我们应该要我可以个人化来协助你咨询，因为他的问题他就是吃很多副作用，那换了一个药之后副作用出现，然后所以他你现在血压控制好不好？尿蛋白已经出现了，所以接下来就是要注意尿蛋白，因为接下来又是肾脏的问题，对不对？然后医师开那个阿司匹林，其实它也有很多作用，一方面是就是血栓，让你的血栓不产生，再来它有抗发炎的作用，让你的那个血，因为你的血压会让你的血管比较脆弱，所以要抗发炎。但是呢，阿司匹林也有副作用，那你的副作用是嘴巴溃烂。那你吃的阿司匹林是那种低剂量的吗？还是有特殊的这个原厂的？阿司匹林不能吃。其实如果遇到这种病人，我们知道阿司匹林它还有其他的药哈，那我们可以帮你换其他的药。好，那今天我的部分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谢谢。那这位同门，我们待会再跟你，我再跟你帮忙一下。那刚才有回答问题的，这边有一些礼物，好，那边你送给你。